咽炎引起的咳嗽吃什么药？徐大道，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。咽炎是一个最常见的一个疾病，我们要找到它这个发病的这个原因。那咽炎呢，就是平常的习惯可能有很多关系，有的人是抽烟，有的人是喝酒，有的慢性的这个食物或者吃辣子呀，这个辛辣的东西的刺激所引起的。所以说要解决好咽炎的治疗，首先我们要解决看它是什么原因引起的。如果说他抽烟，他喝酒，那么我们首先要戒烟戒酒，吃辛辣的刺激食物，有的人吃辣子特别厉害的，要解决少吃辣子这个问题，然后我们再去解决它引起的这个症状问题，比如说咳嗽。那么咳嗽怎么解决？还要分两种，一般它看的是干咳还是有痰没有，有痰那么可能就会合并感染，这可以适当用一些抗菌素。如果没有痰是干咳，那么可能就不需要用抗菌素，那吃一些这个润喉的这些药呢，那都可以解决问题了。专家提示：一、咽炎的发病原因可能跟抽烟、喝酒以及进食辛辣刺激食物有关。二、治疗分两种，第一，咳嗽有痰，说明合并感染，需要使用抗生素；第二，干咳，只需要吃些润喉药物就能解决。